14号晚，雅典市中心的欧盟尼亚广场激情四射的左派政党联盟领导人齐普拉斯对支持者发表讲话，台下大多是找不到工作的年轻人。15号，宪法广场冷静优雅的新民主党领导人萨马拉斯也变得声嘶力竭，面对的则是上万名挥舞着希腊国旗的中产阶级支持者。对于到底该相信谁、支持谁，大多数希腊民众意见不一。希腊总统帕普利亚斯对即将进行的议会选举结果感到乐观，认为此次选举将会产生一个可以投入工作的新政府。有专家预测，第二轮选举后的政府将是短命的，另一轮选举可能会随即到来，而如果哪个政党都无法组阁成功，那也只有